宋雨花，你点的火，你得负责灭掉。她就是我妈宋雨花。那道疤，没错，他应该就是我爸，就是这个男人，陶七七。你不是说这枚硬币对你来说很重要吗？你为什么要给我拿去当了？我知道学校给了你留学的名额，这块纯金的能凑上一点钱，其他的妈妈再想办法。我自私的想出国逃得远远的，离开你现在的生活。你为什么不怪我？因为你是妈妈的宝贝女儿啊！卓卓18岁，生日快乐！我一点都不快乐，我想离你远远的。我这样意外的回到我妈宋雨花的少女时代，我一定要改变她的悲惨命运。第一步就是帮她避开这个抛弃妻女、不负责任的老公。混蛋，你给我松手！起开！摸够了没有？没事吧？他没有对你怎么样吧？我没事。江夜，你没事吧？你想干嘛？他把我下火烧，你说我干嘛？你点的火，你得负责灭掉。原来他们说的是这个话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嘛，我就是想试试化学课教的焰色反应实验，没想到他就骂了。我陪你，我陪你。原来是这样。这些材料是江毅好不容易帮我从老李那儿偷过来的，我先放你包里带着去。这是什么呀？完蛋了，惹到他了。好，杨轩。找我？李主任。好什么呀？是不是对我有什么意见啊？不敢。不敢，不敢就是有了。谁在这边？李主任来了。人们，谁把这里搞得乱糟糟的？哎，你爸妈没教过你男女授受不亲？既然烟花材料已经被拿出来了，就不能再被收回去了。这件事情只要有一个人能够站出来解决就可以。还是我去吧，老李烦人可凶了。没事，待会儿来帮你多点，不然我可护不住。你护我？是我。江毅，给我去办公室！糟了，宋雨花不会这次动心了吧？等等，还有我。还好我反应快，差点就让他英雄救美了。同学偷实验室钥匙，男女同学交往闺蜜，太不像话了！明天叫我按次检讨。还有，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进教室不要戴帽子。报告老师，没打算进教室。你要是
为了和家里人判议，自暴自弃，早晚得废了。检查我写不了，没空。再见，我早晚让你退学。宋卓卓转学第1天就有这种大算盘，你家长呢？让他们来。我妈来不了，那让你爸来。我爸不就在这？我没有爸。我看这是故意捣乱，把手伸出来。小小年纪就打人，原来是没两两没再教的。是他先霸凌别的同学，我为了阻止他，我才我家孩子才不会呢。宋卓卓，再怎么样，作为一个优等学生，你也不能动手打人啊，太让老师失望了。今天如果你不道歉，就让我来管你。如果我有爸爸，是不是也会有人给我撑腰？实验室是我炸的，跟他没关系。报告老师，你别罚他们了，是我的错。这两个女学生怎么也和江毅一起罚站？肯定也不是什么好事。你能不能别这么看着我？他们好丢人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你这只是第一次不习惯，你像江毅似的多来2次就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忘了你是校霸，4岁后一生日。我叫宋礼花，你呢？我叫宋楚楚。哎，咱们2个同姓哎。因为你是妈妈的宝贝女儿啊。卓卓18岁，生日快乐！妈妈，很高兴认识18岁的你。既然今天你和江毅都是因为我受罚的，我宣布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俩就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我只是拿钱办事儿，别多想。哎，那是不是宋楚楚啊？她怎么被罚站了？真奇怪，罚个江毅太丢脸了。别看我，脸皮竟然那么薄，干嘛学人逞英雄？那还不是因为要保护妈妈。烟花比赛刚刚结束，马上烟花秀就要开始了。你在这个时候出国，你把女儿当什么？妈妈说那年我生病丢了很多记忆，对爸爸也只有模糊的印象，所以他究竟为什么抛下我？一哥，你帽子呢？借人了，哎，你不是特宝贝那个帽子，谁也不见。就不想借给你。我可是听说昨天你给送礼花领队被罚站了，稀奇啊！有情况？收钱办事儿，帮他拿回被老李没收的烟花材料罢了。哦，我懂了，那是送礼花单恋你，宁可被罚站也要帮你分担。可惜啊，碰上你这么个没开窍的。什么意思？你想，一个女生为了你去跟老李跳板，那肯定是喜欢你。待会儿帮你躲开，不然我可 hold 不住。你哭我？还有我，哎，送礼花。我家倒是有烟花厂，我也了解烟花。我们参加烟花比赛只负责设计，制作由烟花工厂负责。可现在还差一个能画设计图的，一个能做音乐的，还有一家燃放公司愿意支持燃放。哦，我可愁死了，上哪儿去找这样的人啊？算我一个，我帮你画图，只要你想做什么，我都会执行。别怎么那么懒？其实我心里还有一个人选，他既不用上学，还有时间。谁啊？江毅啊！你看他还会变配音乐，不行，江毅不行啊！为什么？当然是因为我不能让你们有任何重蹈覆辙的机会。江毅，
虽然是校霸，但是我觉得他看着人不坏。而且昨天你不还替他挺身而出了吗？我以为我们已经是好朋友了。我那不是在帮他，我是在保护你。他虽然现在没有对你做什么，但是他未来一定会伤害你的。像他这样的人，一定要离他远一点。我这样的人，什么样的人？你倒是胆大包天啊！是不是觉得我没对你怎么样，就想我好欺负啊？实验室带的钢管也冲我来的吧？那这笔账，我们好好算算。是的，我不说是吧？不说，我现在就去找宋雨花。哎，我警告你，你不要接近宋雨花。果然是因为他，我怎么了呀？你这么防着我？那我告诉你，你和宋雨花是不可能有结果的。你干嘛？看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为什么非要跟他有结果？我又不喜欢他。哎，没有呢。真的？你现在就不喜欢他？还行不行？既然他还没有喜欢他，这个时候阻断他们的接触就好一点。是不是我离宋雨花远点儿，你会高兴？那我拼！江毅，同学们，现在开始算事。江毅今天没为难你吧？没事的，我跟你说。报告，我迟到了。江毅怎么来急着上课了？我没看过吧？好久没看过了。阿健，江毅，我一起。我就坐这儿吧。不行，好好相处啊，等着。江毅，这就是你说的好好相处。走。为了让江毅远离宋雨花，我只能听命于他。小菊，小菊，小菊，一哥，今天怎么每天都来上课？转性了？因为啊，我找到更有趣的人。小菊长大了。哎呦呦，长大了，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啊？小菊，没事吧？你去，给我买瓶冰汽水。江毅，不干了。好啊，你不干了是吧？那我可就去找宋丽花喽。今晚就是烟花大会开幕式，妈妈就说那是对爸爸心动的，我得阻止他们。宋丽，今晚喝了我的计时舞曲去参加烟花大会开幕式。本来也没有想着参加，是吧？这是什么？烟花爆。江毅，你不是答应我不来开幕式的吗？我突然改变主意了。算了算了，你没见过这个。我爸他小时候离家早，妈妈她又听不得放烟花的声音，所以就没怎么玩过。拿，给你。有什么想许的愿望吗？我才不信这些，事在人为。那我丢了。哎，这个给你，还有这个，这些都给你。你之前从来没有玩过烟花，现在我给你买，我们可以一起玩。我没有想过在25年前的时候，我也可以拥有短暂的美好。万众期待的烟花表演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大家跟我一起倒计时，3、2、1。
天戴个破帽子，还真以为自己是明星。宋礼花说去后台转转，怎么还不回来？有个女同学被炸伤了。你冷静点。放开我！你还要我怎么冷静？为什么我们每次需要你的时候你都不在？你在说什么呀？真可怜，天才男人不要太努力呀。这么个一辈子都还在这么小，这个女人怎么带他的呀？别过来！小心！我回来了。死者颅内存在一处因20多年前头部外伤形成的陈旧性血肿，这次交通事故导致该血块移位脱落才。蛋糕抢票，购买时间是我的生日。你们的饮料好了。喜欢这个？这是我们卖的最好的一款蛋糕，要来一个吗？我们哪有钱？妈，我不吃，我要减肥。我还是想要给我女儿买这个蛋糕。卓卓18岁，生日快乐！2000年10月26日，烟火大会开幕式的压轴烟花有安全问题，我想阻止燃放，但烟花厂和燃放公司没人相信我，最后真的发生了爆炸，我的头被炸伤了，也被爸爸狠狠批评了。烟花比赛就要被禁止，怎么可以这样？这不就是20年前开幕式的那天？怎么变成数字2了？难道我在每次遇到生命危险的时候能穿越，是因为这枚硬币？如果没有那场意外，妈妈的头不会受伤留下血块，妈妈是不是就不会死？有个女同学被炸伤了。好多人呢！我一点都不可能，我想离你远一点。我叫宋礼花，你呢？我叫宋卓卓。你怎么这么好？你之前从来没有玩过烟花，现在我给你买，明天陪你一起玩。无论你想做什么，我都会支持你。我要回到过去，和妈妈好好活下去。这烟花大会开幕式怎么还不开始？我成功了，果然，在遇到危险的时候，有这枚硬币就能穿越。哎，你什么时候买的皮？糟了！哎，开幕式马上开始了，你去哪儿啊？开幕式的压轴表演就靠这批特殊定制向湖面发射的短程烟花了。来，我去定制服装。等等，不行，这个烟花有问题，会爆炸的，不能放。没问题。小姑娘，可不能胡说八道啊！别耽误了开幕式的重头戏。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所以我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但是这批烟花真的有问题，真的会爆炸的。今天怎么老有学生来捣乱？学生？还有谁来过？他人现在在哪？我怎么知道他去哪？烟花马上就要填装了，现场不能有任何人在，把他赶出去。喂，放开我！谁敢动他？撒手！快，去看看发生了什么事。宋礼花还在里面呢。别担心，
是我弄响的消防铃声。张望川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竞赛比完就回来了。听说你天天去学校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一张嘴就让人讨厌，真是一点没变。没事吧？没事。班长，你回来了。等会儿再说，我们先离开这里。等一下，刚刚他们送去的烟花要炸了。什么？他们送去的烟花本来应该是特制的短程烟花，为了让湖对面的观众也能看到，设计放到湖中央。但是我刚刚意外看到仓库里特殊烟花还在，他们送去的箱子上贴着的却是常规距离的烟花。如果是常规距离的烟花射向湖面的话，湖对面就是群众免费观看席，互不可失效。万众期待的烟花大会开幕式的压轴表演即将开始了，让我们倒计时，共同点燃烟花，闪耀前行。来不及了，我们现在去跟领导说的话，领导不会相信的。我有个办法，你用吧。好。万众期待的烟花表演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大家跟我一起倒计时，3、2、1。哎，什么情况？怎么回事？对，出什么事了？怎么回事啊？10点开始，还没有到。好，谁呀？为什么说了？我想我会永远记得这天，我们一起阻止了烟花爆炸，做了一件特别酷的事情。原来18岁的我们真的可以成为任何想成为的人。我们也算阻止了这场事故吧。班长，你见过小狗甩水吗？下口是水吗？万众期待的烟花表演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大家跟我一起倒计时，3、2、1。哎，什么情况？怎么回事？对，出什么事了？怎么回事啊？10点开始，还没有到。好，谁呀？为什么说了？我想我会永远记得这天，我们一起阻止了烟花爆炸，做了一件特别酷的事情。原来18岁的我们真的可以成为任何想成为的人。我们也算阻止了这场事故吧。班长，你见过小狗甩水吗？下口是水吗？今天多亏有你们在，不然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跟警察解释了。多亏了有班长，本来我以为都解释不清楚了，没想到你一下子就解决了，真厉害。烟花上的标签就是证据，而且我们没有捣乱，并且阻止了本来发生的意外。没想到你小子看起来弱不禁风的，跑得倒是挺快。没想到你也长了个脑袋，出了个主意。怎么着？想打一架是吧？狗咬我，我才不跟狗乱见识。我看你现在找死！你们两个别吵了，你们曾经好歹也是关系很好的同桌，你们至少应该和睦相处，不应该。谁跟他好过？
算是真的救下妈妈了吧？妈妈这天之后的日记都消失了。怎么哭了呀？你怎么哭呢，猪猪？你是不是哪不舒服？没有，就是真的很开心。妈妈活下来了，开心你也别哭呀。我的愿望实现了。要是你猪猪一定来跟我们说。我花呢？怎么搞？你干嘛？你一个女孩子怎么随随便便扒人衣服？草间的疤呢？我明明看到的呀。草间？哪来的疤呀？那是我前几天皮肤过敏。江一没有疤，他不是我认错爸了。哎，咋了？你先走。可是，走。你就这么爱出风头，当众阻止烟花爆炸，万一里面解释不清，阻碍扰乱大型活动的行为，你知道这场烟花会筹办了多久吗？烟花会出现这么大的事故，你爸很有可能会被革职，你知不知道？对不起。你不就是想用这种方式吸引你爸的注意，然后回到江家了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那里小心思。我没有这种想法。小时候为了解决温饱和户口问题，不得不麻烦你们。但是我自从能养活自己之后，从来就没有想过再去找你。你就不该出现在这个世界上。如果不是你，我儿子强娘又怎么会赌气离家？发生意外伤的时候，不能再谈感情了。这个家永远不怀疑你，永远都不。奶奶，8岁那年，我和家人一起观看烟花爆炸。别害怕，孩子，叔叔不会要你死的。因为发生烟花爆炸，夜晚超过90年的。没有身份，没有未来，不被接受。干嘛呢？再上一次打一次。直到这天，我遇到了25年前的爷爷奶奶。孩子，你没事吧？我被误认为是爷爷的私生子。我被困在这里10年，有时候我怀疑自己记忆中的未来只是个梦。我真的还能回到那个世界吗？而能够证明我存在过的那个世界的物件，只有这顶帽子，还有我丢失的1枚硬币。把自己变成个陌生人，哭就走。未来的世界也在下雨吗？